今仔日，永康人员里一套早举办做伙西人湾建造活动，由里长詹瑞美带领上百位的里民做伙以建造的方式到人员里来活动经过，都说安排在地四间大庙，让大家了解庙宇文化，也促进里民甲新住民之间的交流，来认识人员里。今仔日一套早天打光，永康人员里多功能活动中心。就来了九百位里民，来准备要甲人员里长詹瑞美做伙以建造方式到人员里来行行踅踅。詹里长表示，路线安排在第四间大庙巡礼，有大湾南巡宫、大湾城隍宫、大湾主坟圣天宫，以人员景信顺北极灯，借有建造，互大家了解在地庙宇文化甲特色。因为就想讲吼，要予即个里面了解讲阮南湾吼，一个文化啦吼，啊一个大街小巷吼，一挂庙宇啦吼，因为足侪有诶在新住民就对啦吼，但先搬来，啊尾搬来遐伊会问，讲哎，啊咱咧凤山讲青龙宫拜拜是青龙宫伫倒位，啊所以即摆要予伊了解讲咱对南巡宫、青龙宫，吼啊可对朱文仁信宫，吼啊对北极殿等啊。这四个是大点啦，啊，有一挂较小点的吼，啊，咱会顺续经过遐，啊，甲伊介绍一下，吼，咱的里面大家拢会当了解，吼，安尼，请即个新粉吼会当斗保庇，吼，咱安尼南湾会当大家作兴隆安尼。伫建造队伍来到首站南巡宫，会当看到街庙甲市员李定国服务处，也伫庙边周围设有地水站。提供饼糖啊，甲饮水来予大家补充体力，并且队伍就也伫南巡宫庙前行三拜，甲听书解说，民众对参加建造活动拢感觉非常有意义。有这样的活动状况下，都会提供茶水、饼干啊、糖果啊，啊，让大家共享盛举，我觉得很有意义的，大家一起走出来，我觉得很棒，很有意义。我对咱出来兼运动安尼啦，诶，大家劳力啦，系啊。来参观一下庙宇的啊！永康人员里今年首次办理建造活动，也得到里面的支持和袂歹反应。里长詹瑞美强调，活动主要是要让大家行行活动经过，促进里面之间的交流，而且里内阁有新住民加入，因此也借有这次机会来认识人员里。记者萧正伟永康区采访报道。